你是否常常遇到资讯分散、漏跟单以及团队协作等难题呢？别担心 Monday CRM 为您解决上述问题，让您的业务流程效率翻倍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永涵企业，我们将在5月21日下午2点举办一场线上以及实体同步研讨会，届时将针对 Monday CRM 的亮点功能以及实际案例去做一个介绍。欢迎大家参考影片后方的 QR code 来参加我们的活动。到时候也会有一个问答环节，前3名者可以取得限量的优惠码哦。玩转 CRM， 打造无形的销售优势。我们到时见，拜拜。